那个时候我们想片名英文的时候，就会想到，因为你海外的一些观众，或者是我们也要放那个太极，是对他们来说是哪一种定位？如果只是太极，那就会大家就会想以前那种传统那种。那我就想一开始我因为我们的那个角色就是从零开始嘛。那所以我就说，哎，如果说Tai Chi Zero， 但是我们用那个零那个字会不会好？我就跟我们的监制说，他也觉得不错。那之后我就想了一句，就是 From Zero to Hero。那所以最后现在我们Tai Chi 一就是Tai Chi Zero， 那Tai Chi 二就是Tai Chi Hero。我是从来不对电影的票房做评估，我针对的是电影观后感跟这个电影对观众的影响有多深。反正我看了成品以后，我觉得这个电影某程度上已经达到我追求的目标。那天开玩笑说八亿，就是因为华谊兄弟对上一个记录的破纪录的片子是《画皮二》嘛，他在国内的票房好像是7.21，那我就取一个比较好的号码8号，然后就希望我们这个片子能破了，作为华谊的一个新的记录啊，如果能奔到8亿票房，那是最好啊。但是其实电影本身现在的成品，叫我来说的话，我就推荐不管哪一个年龄层的观众，趁着这个中秋假期，如果你们想看一部既有内容又有意思，又带我们中国文化的，适合一家男女老幼去看的电影的话，《太极》是你们唯一的选择。By the name of Tokyo, punch everything.